那干啥去啊？老爷摘点东西，回去给你做好吃的。走。啊，你够杨树毛毛了。啊，这个弄上可好吃了。你看你笨的，我来吧。杨树毛毛洗干净，先下锅给它焯个水。再来准备个空盆，调个脆皮糊。来半碗白面粉，半碗玉米淀粉，2个鸡蛋，五香粉，适量的食盐，加清水给它调成酸奶状。焯好水的杨树毛毛放到这个脆皮糊里。那真的好吃了吗？哎呦，还不知道这点够你吃吗？油热下锅炸一下。炸的金黄金黄的，出锅。来点烧烤料，剩下的一半给你做个不同的口味，凉拌上。杨树毛毛，你们吃过吗？我们这边每到这个时候都得吃几次。那你不是给我做的吗？好吃，春天的味道。来，没想到这个还真不好吃。明天再沾点去。